鐵掌佢柔情係1980年代啦，香港流行嘅社團粵曲，由何楚雲撰曲嘅。咁到咗1997年、98年呢2年期間呢，分別就由龍貫天、鍾麗蓉、新劍郎、葉惠芬呢灌錄咗 CD 唱片，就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？我就未聽過啦，我可能都未出世。咁你就介紹一下個劇情啦。好啊，咁呢個故事呢，就係講到呢，我哋中國歷史上面呢，第一個女皇帝噃，大家知道係邊個嘛？係啦，我聽到武則天啊，就係咁呢。雖然佢係權傾朝野噃，但係佢喺深宮就寂寞非常。咁佢居然就仲想情挑狄仁傑呢一位國家棟梁噃。咁究竟佢能唔能夠得手呢？我哋就請劉家明、謝隱芳為大家送上呢一首《鐵掌佢柔情》，多謝。皓月先前掛，撩袍端大呀，後尊嚴啊！參見娘娘，平身。謝狄兄家。等。
是天賜良機，此夜有緣會面啊！娘娘啊，微臣鳳凰聖諭，到此參見聖駕尊嚴。可笑你自命聰明，今日都受人欺騙喎！哀家假傳聖諭，都無非想親近嬰兒。娘娘啊，躬身家求自見，素養你才華自細，才有無死意。陳言夜色下心，人寂靜啊，理下瓜田，說我回家報怨。你咪扯住咋兄家？含笑換兄家，知否君王情薄，令我切難言。寂寞收高圍，對此花園兩笑，意氣哀家。愛你貌風愛你雙前問我，自有萬丈情。知否我一片痴心，願向兄家來奉獻。娘娘啊，敵人嘅光明磊落，向於之憤啊無謂，拜別娘娘，恕我多留不便。且慢，敵兄家，此際夜涼如水，煩煩我輕撫談素養你文武全才，當可曲從
為怕家中人盼望，請恕吾告退作歸從小記本尋常，未敢向娘娘將醜獻。好膽啊你！警告眼前人。莫到紅顏千約，心意面貌一般甜。若再觸犯哀家，我便手下無情，口似蜜糖。我心似劍，我會哭你受明君，就你深宵人靜，到此條氣禪嗱，信我這生亦這夢，何去何從？隨之變哎呀！聽佢語尖酸，逼人處處令我心痴，又最怕萬成軍，聽茶面，徒令我不自莫變。大丈夫不拘小節，唯有忍辱圖存。倘若我奏罷瑤琴，請容我離開今咁就當然啦。奴役輕歌妙舞啊，務要向佢痴纏。應加快就似流水高山，一係知音人。我危坐正襟，直以消除雜念啊！
我要蠻腰輕擺，唱一曲鳳愛連連啊！為君依戀，以心代獻，不勝仰慕你，以夜更見，畫足蒼天，望天湖邊，心公冷靜盼，無事變秋時。為言為相思，恨溫愛復燃，為君依戀，以心代獻，不勝仰慕你，情似蜜樣甜。前生懺悔逐前，你已有關，娘娘應自見。縱使傾城傾過，若更關雲煙，我視小如歸，不如憐天。只曉得成人取義，已知分無憐。花田李下有意義，望娘娘從間如流，恕我良言相好一個頂天立地嘅大英雄，好一個磊落光明嘅唐俊彥，不若暫放佢回家，將我嘅恩威來示顯，我驕居狄兄家。神，你莫道哀家人氣焰，我素陽卿家你品格高，今夜都無非將你來考驗。果然是個大忠臣，不枉君王多寵眷，現在漏盡根殘天欲柱，你多留不便，快快返家園，返家園。哦，謝娘娘啊！母娘娘胸懷大志，怕只怕是個禍國家嚴眷，我都要步步為營，他今日唐幫美神玉成誰捐？真是筆墨難書。
拜前，回家報知，拜別了。若得此人為我用，大唐天下，哀家可以獨